李念凡家里到底有多少宝贝？修仙界中只在传说中才出现过的悟道烛，在这里竟沦落为柴火。修仙第一道门的圣女直呼：“我还当啥圣女？给李念凡当洗脚丫头算了。”当二人在院子里看到了妲己时，洛公主一下子激动了起来。秦曼云看洛公主这激动模样，嘀咕着：“你不是见我，怎么比我还激动？”可她的下一句话就让秦曼云彻底不淡定了。九尾天狐历经天劫修为尽失，怎么几日不见就到了金丹期？秦曼云一下子激动起来：“我还做啥圣女？我要来高人家当洗脚丫头！”这时李念凡想邀请二人和自己下棋，秦曼云这时为难起来，自己自幼聪慧，琴棋书画无一不通，就连灵仙道宫中能对弈胜我的不过寥寥数人，这要不小心赢了高人，惹怒了他怎么办？我得假意失误，让他棘手。然而事实证明，他想的也太多了。当他看到棋盘的第一眼，就愣住了。这是下棋吗？只见秦曼云刚一落子，精神就来到了棋盘世界，紧接着一个巨大的棋子从天降，直接就将他给压成马赛克了。随着棋子的一颗颗落下，在他眼前展现的竟是天地之力，但还是自身实力太弱，没坚持几局就承受不了这天地大道，直接口吐鲜血认输，然后便直接就晕倒了。洛公主却以为秦曼云这是为了讨好高人，演的也太夸张了吧。可李念凡却一脸的抓狂，这才11手就认输了，我还没过瘾呢。洛公主看着李念凡一脸未尽兴的样子，暗想我的机会来了，立马主动请缨和李念凡来对局。下棋乃皇族的必修课，我自幼练习，虽不至于难逢敌手，但想必能让公子尽兴还是能做到的。可接下来的打脸却来得那么猝不及防，李念凡仅仅只是落了一子，洛公主就直接口吐白沫晕倒了。李念凡这下彻底无语，这个世界的人到底行不行啊？菜成这样哪里来的秘制自信啊？就在两人告辞准备回去的时候，洛公主突然被脚下什么东西一绊，差点就摔倒在地。当两人目光向地上看去，是一截竹子，可两人看到后竟是脸色大变。悟道竹？洛公主好奇问道秦曼云，什么是悟道竹？秦曼云刚准备给洛公主好好科普一下，没想到李念凡却是将悟道竹给捡了起来。哎呀，这柴火怎么掉在这儿啊？没有绊着你们吧？两人一下愣住了。柴火？我准备烧晚饭用的。啊哈哈，这可是好东西呢，用这烧出来的柴火饭可比电饭煲做的好吃多了。洛公主天真的问着身旁一脸黑线的秦曼云，秦姐姐，悟道竹是这么用的吗？秦曼云一下崩溃了，怎么可能啊？若非我灵仙道宫有幸得过一根，也不知道世间还有此等仙木存在。转极一想，今日有缘至此，想必也是天赋使用，让我拯救这根悟道竹免于烧火。立马两眼放光，李公子恕我冒昧，不知可否将这柴火给我？这材料难得，比我师尊一样契物契合，对我十分重要。李念凡毫不犹豫就将悟道竹给了他，还说到这根就够了吗？能得这一根馈赠，我已经感激不尽，夫复何求？足矣。那剩下的我就还是烧柴了。看着面前那一堆悟道竹被烧的怨灵都出来了，秦曼云看着手中的那截悟道竹，默默心疼的流下泪水。很快秦曼云便回到了宗门，对着眼前那巨大的石像说道：“曼云见过师尊。”只听石像中竟传出威严的声音：“九尾天狐带回来了。”禀师尊。没有。寂静片刻，那你回来作甚？不过弟子已经知道了九尾天狐现在何处，更是见到了一位堪比天大的人物。什么人物？能比作天大？一位高人，是从天劫之下救出九尾天狐的高人，能从天雷中救人，确实了不得。此人是善是恶啊？此人收留九尾天狐，却没有利用和伤害之意。那你觉得我们从他手中将天狐带回来，可还行？恕曼云直言，怕是我们想抢也抢不过。又是一阵沉默。这时，一个和善的小老头出现在秦曼云身边。既然人家并无恶意，那便先这样吧。原来此人正是秦曼云师尊的本身。这时，秦曼云再次问道：“师尊上次说天心琴损毁，是不是真的？”自然是真的。天心琴的琴身由一根悟道竹为根基而成，如今琴根受损，怕是修复无望了。就在小老头感觉无望的时候，秦曼云掏出了那根竹子。师尊，这根竹子是悟道竹吗？小老头激动的一把接过竹子，果真是悟道竹啊！问到这从何而来，秦曼云说道：“正是从那高人处得来。”紧接着还说高人那还有更多，但是全部用来烧火了。小老头小心脏一下子受不了，直接口中鲜血狂喷。很快秦曼云便将整个事情的来龙去脉都给师傅说了，还说到他对曼云有2个吩咐。小老头一听哪敢怠慢，还不赶紧告诉我。吩咐之一，因为九尾天狐现世，高人隐居之处总有修仙者出没，令高人心烦。高人让我们想办法将这些人给驱赶走。小老头一听这不简单，这事儿我们办了。第2件事呢，高人喜爱千年玄冰液，弟子许诺给他管饱。小老头又是一阵鲜血狂喷。看到师傅这副模样，秦曼云不禁害怕起来。师尊，你生气了？小老头此时一脸的阴沉。管饱？你怎么不说把整个千年玄冰扛过去？秦曼云给吓得连连后退。可这小老头变脸的速度简直是比翻书还快，立即又说道：“对哦，应该整个扛过去。”一边还盘算着，老朽活了3000年，能遇到此等人物，能看上我千年玄冰，真是天赐良机。发达了，我要发达了！事不宜迟，我们这就去落实高人的吩咐。师尊英明。他是称霸整个妖界的妖皇，然而却被李念凡养的一条狗给一爪拍死，更是将他给炖成了美味的雕汤。为了帮助李念凡驱赶那些修仙者，白无尘与灵仙道宫公主姚梦姬联手上演了一场大戏。在众目睽睽之下，姚梦姬直接将九尾天狐给收服，白无尘则在人群中说道：“机缘已失，这里不待也罢，我回了。”于是树倒猢狲散，所有路人就全都离开了。夜晚，秦曼云带着所有灵仙道宫的弟子们打扫着地上的瓜皮纸屑，还一边抱怨着这些修仙者真是没素质，垃圾就在地上到处乱扔，这里可是高人的后花园。这时白无尘问道
姚梦姬。白天那九尾天狐是个什么情况？哪知竟是姚梦姬所施展的法术，只是一些逗小孩玩的把戏而已。白无尘一看还能这么操作，立马一顿彩虹屁献上。秦曼云这时说道：“师尊，虽然散修们都已经散去，也不敢再找我们麻烦，但是还有一人，他追寻狐族数百年，以吞噬天狐增长修为，实力高深莫测。此人想必不会轻易善罢甘休。”你是说？师尊猜得不错，正是银月妖皇。而此时坐在某处山顶的银月妖皇，正在为迟迟找不到九尾狐而生气。这时一个小妖前来汇报，九尾狐已经找到了，只是又被灵仙道宫的人带走了。银月妖皇大怒：“为什么灵仙道宫找得到，你们却找不到？输给他们，你们也没有活在世上的必要了吧？”小妖立即瑟瑟发抖起来，颤颤巍巍地说道：“我们发现了那只九尾的妹妹，一只六尾，那还是算你们有点用。”说罢哈哈大笑几声，唰一下飞向了六尾的所在地。而此时的六尾正在被一群妖怪们给追杀，不知所以的小六尾只能没命的奔跑。这时银月妖皇赶了过来，意外的发现小六尾正在凝聚七尾，这可把银月妖皇给激动坏了。这两只狐狸身上果然藏着秘密，一只只用3年从七尾跃迁九尾，另一只也即将长成七尾。若是抓住他们，挖出他们体内的秘密，我距成仙也指日可待啊！哈哈哈哈！就在小六尾没命的逃跑时，银月妖皇突然出现在了他的前方，直接就是一个大招打了过去。小六尾只能闭上眼睛接受命运。就这时，一道金光出现在面前，挡下了这一击。抬头一看，正是秦曼云。还不快走！小六尾毫不迟疑，立马转头就跑。银月妖皇看着眼前的这两个人坏了自己的好事，气急败坏的怒吼起来，发出一阵阵攻击，却被姚梦姬一挥手给打散了。嘘，安静一点，说不定高人在睡午觉呢。察觉来人不简单，银月妖皇问道：“你究竟是谁？”“我，灵仙道宫姚梦姬，带人除妖。”银月妖皇嘲讽道：“姚梦姬，自从天心情受损，修仙又无望，你便吓得门都不敢出，对外声称闭关，一闭关就是几百年。世人以为你是清心寡欲，只为修炼，可我们妖怪都知道你那就是怂。”秦曼云顽皮说道：“哎呀，没想到被看穿了。”姚梦姬则轻咳2声缓解尴尬：“不必废话，一决胜负吧。我今日不除掉你，再活着也没意义了。正好为了夺得那九尾天狐，我便豁出这条刁命了。”两人立马就缠斗在一起。关键时刻，只见姚梦姬一下祭出天心情，一下子将大雕给打穿了好几个山头。秦曼云赶忙在一旁提醒：“师尊，师尊，动作小一点，别扰了高人。”哎呦喂，差点给忘了。这时大雕爬了起来，震惊道：“没有悟道烛，天心情怎么可能修复？”姚梦姬突然明悟了什么，原来一切都在高人的计算之中。高人赐我悟道烛，便是助我击杀这恶妖啊！机缘啊，天大的机缘啊！我原来早已成为了高人的棋子啊！大雕眼看打不过，只听他说道：“姚梦姬，你若不与我为敌，我便告诉你一桩天大的秘密。你可知道，你带走的九尾天狐，在3年前还是一只七尾，他只用3年蜕变九尾，还成功渡劫，必定是遇到了天大的机缘。若是我们一起挖出这其中的秘密，成仙必定指日可待。”秦曼云这时凑到自己师傅耳边，悄悄说道：“这天大的机缘，想必就是李公子。”就在大雕还准备继续劝返姚梦姬的时候，却突然发现那两人竟用着一副同情的眼神看着自己。只听姚梦姬同情道：“天大的秘密，就这！”大雕被气的眼睛都红了。够了，姚梦姬，你我一向井水不犯河水，如今你不但夺我所好，还揍我，辱我，此仇不报，我妄称妖皇！就在姚梦姬以为大雕要和自己决一死战的时候，就看到大雕说了一句：“我还会回来的。”就咻的一下逃了。姚梦姬也不废话，直接就追了过去。就在大雕一路狂飞的时候，突然一只狗挡住了前面的路，差点就要撞上。这狗正是李念凡的大黑。四目相对片刻，大雕大怒：“哪里来的傻狗，差点撞上老子，还不快滚开！”哪知大黑淡淡的说道：“小妖怪，你自费妖丹吧，我就不出手了。”大雕一下子瞪大了眼睛，紧接着就笑了起来：“真是雕落平阳被犬欺啊，沦落逃命，居然被一只土狗挑衅，算你走运。本妖皇今日没空和你纠缠。”大雕刚准备离去，就听到身后传来了什么动静，刚回头就准备教训一顿，结果傻眼了。只见大黑身上散发出滔天的气势，大雕害怕的问道：“你究竟是什么人？我只不过是一条普通的看门犬罢了。”然后就看到一道巨大的闪电从天降，这一幕可把后面追来的两人给直接吓傻了。两人刚准备悄悄溜走，大黑就来到了两人的身后：“喂，你们两个都看到了是吧？”姚梦姬这怂货一下子就跪倒在地，大叫：“狗爷饶命！我可是爱狗人士啊！”只听大黑说道：“我知道你们是主人的客人，主人的规矩都懂吧？”这时秦曼云突然想起来，这竟是李公子养的狗，立即就跟小鸡啄米似的狂点头：“懂，规矩我懂。那好，你们记住了，我只是一只擅长打猎的土狗，那只雕不过是只寻常的山雕，正好被我寻得而已。”姚梦姬就是一顿彩虹屁输出：“懂了懂了，狗爷简直是世界第一猎犬，技术卓绝，我等佩服，我等佩服啊！”就这时，旁边的丛林里传来了一阵窸窸窣窣的声音。